有些人一辈子都在等你。乖哦，唔通太阿妈会巴肚啊！阿妈等你出世哈。十月怀胎，她等你出世。小时候等你回家吃饭。阿丽，阿妈等你回来吃饭，赶紧回来。上学了，等你放学回家。阿丽，帮我以后我伫学堂门口等你哈。离家了，等你拨电回家。真久无敲电话回来了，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嘞 ？IFM 陪你一路平安，回家过年。阿丽。三十年了嘞，这一年到头，别让家人等不到你。阿妈等你回厝过年哦。